叫他名字。小鱼啊 ，Dominic，Dominic， 嗨，拜拜。昨天晚上他爸爸用闪光灯拍，结果打哈欠，然后他就看到那个光一闪，他就哇就大哭。真的？嗯。小安安，小安。还有的小手小脚。脚好小哦。对啊，我觉得他的骨架是小的。不是，你们两个都大，怎么可能会小？他是外国人那种体格，小时候很小，长大就变得很大。你听到我讲话了吗？不一定啊，我觉得陆小的骨架其实蛮小的。真的吗？嗯，他在外国人头不算高。Hello。这边是不是干掉？